马可也来找我了。喂，可可您好，你在哪呢？你在哪呢？我在那个李府的后面，这里有一个长廊。我们俩一起。你是来追我的吗？你是来追我的吗？我今天突然觉得自己好有存在感。你赶紧过来找我啊！你晚到了以后，我可能就被别人抢走了，所以你得抓紧，好吗？沙姐姐，沙姐姐，我在这儿。快卡给我。哎。哎，那个是谁？给你，给你。喂。哎，你的卡被解除了吗？哎，可可，还没有。你的卡呢？我的卡在这儿。来，给我，给我，给我。哎、我来帮你。沙姐姐，沙姐姐，你这么做人不好的。我要去帮你去解除警报啊！我不要，因为刚刚小明哥给我打电话了，我怕背叛他。哦，是这样，那好。喂，哎呦，这现在男孩子都这么做人的呢？这不是我的时代吗？你怎么做人的？你这人品是什么情况？快来，我解释。我的大豆居然被抓了！你是为了你而被抓的啦？啊，我的豆枭居然为了我被抓了！你把卡没给豆枭，你给另外一个人了。啊，这不是，有点太抢手了，谁来就先给谁，他还人品不太好。你知道为什么我去找鞠婧祎吗？我怕洪娜姐的体力跑的，体力不够好，我怕到时候如果真逃跑的时候，我怕我会把她扔下。小明哥，小明哥，你的那个鞠婧祎在那里，很忠心，等着你呢。从这边一直拐过去，一直走，你都看见了，这个后面藏着呢，快去快去。黄晓明的帮助下，女队员鞠婧祎的警报被解除。目前还没有解除警报的女队员是沈梦辰跟贾玲。晓明是天使，我先走了。他好浮夸的表演哦，这浮夸的演技。不过我很庆幸，最后沙姐姐还是选择了我，要不然她真的人品不好。贾玲被抓了，那真的就臧红娜了。臧红娜没被抓。目前幸存的男队员九名，女队员两名，仅剩臧红娜一人还未结队。小明哥，不是，小明哥，小明哥，你有所身吗？我有啊，但是我们俩都是男的，配不了啊。只剩下一个姑娘了，我们分开找吧，没办法，分开找。对对对，那就还看运气呗。这也不要谦让，因为谦让没有用。好吧。各自为战。马可和黄晓明都找齐同心锁，直奔月老祠。这朵有点大的小红花会落在谁手里呢？小明哥，红娜，红娜，喂，红娜，你在哪？我已经找到了。我在下面，我在下面。快点来月老门口，我已经找到了。你往石头下面走。你来月老门口。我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红娜，我来了。教主，你是没锁？我什么都没有。我连两个。我只有人。没有，我锁头都给你准备好了。那另外一个嘞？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，你起来腰没事，没事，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，真不是故意，哎呀，好害羞啊，好害羞，这段不能播，太丢脸了，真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了，沙姐姐，你来迟了，过来，哎，红娜呢？我被小明哥掳走了，什么意思？你们俩配对成功了已经？是啊，要不然，好吧，恭喜你们。那我到底跟谁？我能不能跟马姐姐？我们先记上。我们能不能跟马姐姐三个人？三个人。对啊。月老，我们先锁上。好，你们就到这，把这个通信锁锁上。谢谢你们，白头偕老。Sorry。来，谢谢姐姐。二位不能再多一个吗？哪里，只能成双配对嘛，好吧。哇，最后我居然当了教主的 PAB， 这样 ，OK， 可以了。啊，恭喜二位，恭喜二位。来，是这样吗？小明哥，啊。你跟你的花千骨好吧？快，我是你的 PAB。哇，这什么？
还给马甲。对，永远都是备胎。对，我就是备胎。祝福他们，唯有祝福。沙姐，祝你幸福。祝你幸福。